快乐，祝生日快乐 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十二月十一日，林俊杰在绿洲晒出一段为干儿子庆生的视频，并配文：“祝晶晶五岁生日快乐。”晶晶五岁了，从开车接他下课，播放未发行的新歌给他听，送他梦寐以求的礼物，这个干儿子宠翻天了。视频中同框出镜为晶晶庆生的还有好兄弟林志颖，网友们纷纷评论道：大型认干妈现场，播放未发行的新歌给他听，天啊，我酸了，今天我们都是晶晶。